两样主食哦，而且更哦，谢谢，好的，谢谢。这样子只要65，谢谢。老板，两大招牌，真的耶，两大招牌全有了。哎，哇，看那个蜜桃花，每一根都沾满了酱汁啦，哦，你看不会很透光哎，上面还有那个红油的汁。报时万万岁！姐妹来组队，我是阿妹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收看《报时姐妹》。大台北有那么多的市场，但是呢，我们今天要去的这个呢，城中市场呢，它号称已经有150年的历史了哟。哇，海龟可以活到150岁，差不多跟海龟一样长寿。而且这个市场我知道哦，它很特别，它是从早开到晚，不只有的吃，还有的逛，还有的买。我们就吃美食去，走 ，Let's go！一路走过来啊，短短的一点点的路哦，不管是衣服，你看这边年轻款的也有，对啊，日系、韩系也有，对，或者比较大人款的也有。然后还有现在最夯的那个什么厚厚那个斜胖胖鞋有没有？这边什么都有哎。对啊，而且价格都还蛮平价的。对，所以他们真的可以耗个1个天假日都有。啊，这好熟悉哦。而且我觉得这边很棒的就是有遮棚。它是户外，但是因为他们错综复杂又交错，它就叠在一起，就变得好像有那种半室内的感觉。感觉下雨天来的话，好像也都还不错。真的耶！那我们话不多说，我们先去看我们第一家是哪里，好不好？好啊。散步一下呢，我们第一间到了，就是无名有一个。哇，这种冷冷的天气吃羹超舒服的。对，快走，带你进去。不够。那我就沙茶冬粉，啊，你要综合跟汤面。好。啊，哎，对，老板娘让我在听呢，谢谢。给你我的那个综合跟加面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你要什么小菜？哦，它有鸡脚冻跟猪头皮。那我来个鸡脚冻。那我猪头皮，那我们再挑一个豆干。好，3样。好，嘟嘟好。好，走，找位置坐。哦，好香嘞！而且在那边都闻得到你的沙茶味道哎，而且我高山塔的味道超浓的，它是摘新鲜高山塔下去，就是它盛完之后呢，高山塔加下去，遇到热之后呢，它就把那香气给揉的散出来，就很香。我这个综合羹汤面也是来头不小，它里面除了有鱼酥之外呢，还有那个鱿鱼羹啊，还有鱿鱼本人呢，而且很大块呢。是，我就胖哎。好，那我先吃看看我的鱿鱼，没问题。很弹，又很脆，它的酥好大块哦。对啊，但有一点脆脆的口感，然后你嚼着嚼那个鱼香味跟那个甜味就直接散发出来。你看它已经得到入色，哎，好完整哦。贴心还帮你去骨喽。它的骨头啊有去骨，但是筋保留在里面，所以咬的时候呢，可以咬到那个筋，那个脆脆的，口感不错。它不是软烂型的，它还是有口感的那种。那豆干是比其他家的还要再放大2倍，豆香味十足，中药香味道很够，然后八角的香气有吃在这个豆干里面。哇，这色泽不得了，粉嫩细的呢。酸味很蛮重的猪头皮耶。你知道吗？他们那鱼酥啊、花枝羹那些的，也有人会来散买，所以你要这样单次买回家自己煮也可以。他们家都是前一天晚上做，然后隔天这样卖，所以保证它是很新鲜的。新鲜现做的。所以说你可以单买，真的有单买的。完食，蛮这只是开胃菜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你没有饱，你眼神告诉我你没有饱。我相信我们2个应该都是一样吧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家吧。没问题，走。哦，这人也太多了吧？没错，这一间阿顺排骨呢，就是在这边上班族广受喜爱的哦。而且它光连吃鸡腿就有分炸的跟卤的，排骨也分2种做法。然后招牌好像分量很大，但我又很想要吃煎丝木鱼，怎么办？我都好想吃肉。我们2个内用，啊，我被加卤汁，你要吗？好，我也一起加卤汁。 2个都卤汁。好，谢谢。这样办够吗？可以。好，给你个专业哦。很专业的，谢谢。可以选4个菜，好，太好了，看得到都可以。好哦。来
葱蛋，我就香肠，对，香肠。我要煎虱目鱼肚，我想要双拼招牌的，好大片哦。谢谢。我们找位置吃饭。谢谢。好夸张哦！我这样子一个 set， 我的是130。然后我这样的话是120，而且它还有2样主食哦，而且更谢谢。OK， 谢谢。老板人太好了，幸福来的真突然，真的。而且这间店呢、非常佛心的是，如果你都没有包点主菜，只有点4样小菜，然后跟饭的话，这样子只要65。谢谢。老板，幸福来的又是好突然。在我们讲话头什么的惊喜跟幸福就一直来啊。2大招牌，真的耶，2大招牌全有了，哎，等于你这边的都有了呢。对啊。那我们这边等一下，我们就你也有嘛，我们就各吃一点，我们这边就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吃，好不好？可以啊。2个已经饿到刚才说有地震哦。重点这边是台北车站跟西门町的附近呢，这一间真的是上班族的一大福音呢。好好吃哦！哇，这排骨。它面皮呢，它不是算薄皮的，它就有点算厚皮的。它的厚皮当中呢，又有锁到它那个沾上去的酱汁。所以它的皮跟那个肉呢，就是有点腌到甜甜的味道。但是它看起来没什么油脂哎。它这个小鸡好像有点类似像外面那个炸鸡店卖的鸡米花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觉得这边很棒的是，就是在台北竟然还有这么佛心的便当店，而且分量也这么的足够，也很美味。你看它的肉多厚啊！很肥哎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一块如果在黄昏市场卖，至少要110起跳。这个真的是下重本哎，真的那么厚，我天哪！哇，好厚，真的很厚哎。我第一次看到有人把虱目鱼肚直接加在便当里面，而且还给这么大块，吃起来也不会说让你觉得很下咽，不会干。它的鱼肉是很细致。我饭量已经吃完了，我配菜还剩那么多。菜这么多，其实吃到菜比饭多的。觉得还想要再叫5碗白饭来配。想要吃煎鱼肚的话呢，真的小心一下，因为那个刺真的很多。吃鱼的话就是慢工出，忌火，真的慢慢吃。我还想再来这间。我觉得要哎。重点第一个是离台北车站很近，就是有时候收工可以来这边买便当，如果时间还来得及的话。第二个就是我觉得这个对我的荷包，很友善，也对大家的荷包很友善。觉得我双拼的可以点个3个，而且点3个双拼之后还要点50块的白饭外带，带去高铁上面吃。已经计划好了，已经计划好了。我们从原本双手捧不太起来的餐盘，然后现在就是完食的状态，真的好开心哦。味道、价位、跟分量，我是没话说哎。所以我觉得我们要给贴纸。那么我们就来去问老板，能不能让我们贴张贴纸在这边，好吧？没问题。好，给你嗨噻！我想要讲吼，给你推荐恁这间店啦，因为是好食，小个好食个大碗安尼。安尼，阮当会使大节贴纸伫家。可以呀，可以哦，谢谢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走，我们去后面找一块墙壁贴。没问题，我们就决定贴在这里好了。好，我来试给你贴。好，谢谢梅姐。要认饼哦。梅姐，我来带你去吃豆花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需要有点渴闹，很想喝点冰凉凉的呢。刚才其实吃多了，现在对呀，来一点甜的，是该来点心了。是这间，这间吗？对，这也算是老店哦，而且卖了快要60年了。这样我要，它是薏仁豆花。好，老板，我想要再1碗豆花冰的，然后我想要粉圆跟红豆，然后再加一个芋圆，豆虾，谢谢。哦，终于有个冰凉凉的，哇，开心！虽然说现在有点变凉了，但是还是想要喝冰的。我觉得它的碎冰很棒哎，比较偏传统的那种刨冰，就是你吃得到冰块粒，细碎的小冰。我点了红豆跟粉圆，它的粉圆我刚刚有吃哦，因为它煮的很 Q，豆
豆花呢，正是遵循古法做的豆花，因为一般的豆花呢会比较的是脆的，他们家是绵密型的，然后吃到嘴巴里面的豆香啊，会从你的那个嘴巴再慢慢的回出来。糖水是古早味的味道，很像那种二虾做出来的味道感觉。老板，那个糖水你也是自己煮的吗？全部都自己做的哦。全部都自己来，好厉害哦！他60年不简单哎。这是豆花头 Junior。搞到我的 Junior 哦，等一下，老板，你这样你是第几代啊？第2代啊。哦，果然是 Junior。你们为什么要笑？啊 ？Junior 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2世的意思。当我们不知道他儿子叫什么时候，我们就会说 Junior。哦，好好喝哦。会让人越喝越大肚。停下来。吃咸的最爱吃甜的是最满足的。我们要吃咸的，吃甜的，然后再吃冰的，吃热的。好孩子不要跟我们一样哦，我怕你们肠胃受不了。这样一天下来很嗨耶，超开心的，我觉得报时都很开心呢。很符合我们节目的名称。报时节目。超值的。那等一下我们就前往下一家。走。接下来呢，我觉得今天没有吃到辣的，就是怪怪的，所以我决定呢，带你来挑战一下辣的食物。哎，OK， 现在有位置哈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里面坐。好的。卖的东西其实也很多，不单单只有红油抄手之外，还有各种的面啊。对呀。因为老板娘她本身就是四川人，所以我觉得可能期待可以吃到道地的四川味。然后大家都说呢，洛神一定要，那我们就来个2杯，没问题。然后板娘还有推荐炒手，2份，1人1份。那你要，我们都来到这边，我们来点一下面好了。好，你要什么面？八宝炸酱面，没问题。那我要一个酸辣牛肉碎末面，好绕口的名字。我先去送单，没问题。好，来。妹姐，你的看起来好辣哦！我一天当中没有吃个几次辣，会觉得今天怪怪的。哦，那个酸味跟那个辣味，就是跟一般我们在吃的什么酸辣汤那个又不太一样，完全截然不同。哇，看那个面条上每一根都沾满了酱汁啦！哦，哇，你上面还有辣椒籽哎！它的面条很 Q 哎。味道很浓郁哦。感觉好辣的味道。有飘过去哦，飘过去。我的不辣但很香。你的爸爸吃起来什么感觉？但有一点点那个醋的香气在里面。它那个炸酱，它还有一点点那个咸香的味道在里面。你看不会很透光哎，我刚买它的那个红油的汁，希望不会太辣。不会，我觉得完全没有辣。它的辣是骗人的，真的完全不辣，香而已，不会辣。香。然后如果你觉得啊味道太重了，想来碗清汤的话，你可以跟老板娘说你要碗清汤。回放落空。我刚刚要吃，它就溜就下去了。你有没有吃到卫生纸？卫生纸。3秒多时。花生什么事？花生。练对啊！我刚刚说的很骨溜，就是这样。呀，大惊小怪的嘛。是的，刚刚比较好香。最后一口，可它真的会有一种视觉骗人的感觉。看它的颜色真的很辣，你看整碗都是红色的，可是我觉得吃起来真的完全不辣。接下来呢，这个150年的老市场里面呢，还有什么好吃的？我带你们继续吃好吃的，好吧？没问题。走 ，Let's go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固定要喝手摇的吧？一定要的。我们这样喝个健康一点的，好不好？养生系列的。是的，就是这家，它叫做生发制茶厂。哇，这一间吗？对，它特别的就是啊，你喝完了之后呢，板娘会把茶包留给你，可以回家再回冲个2到3次，把它就是用到极致。对，那我想请问，那个有分哪一种茶可以有茶包，哪种不行吗？现泡茶里面都是有茶包的，所以这个牛蒡玄米也可以。对，那我来个牛蒡玄米。那我来点那个阿里山高山茶，我想要金萱口味的。我还想要这杯奶茶，你要不要？好啊，那我再点一杯奶茶。好，再一杯奶茶。
回家给你吃开心果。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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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到处都一好人呐。好，我们看你先试喝一下。好，我要先喝是我那个牛蒡我好像。看过你们的 YouTube。真的吗？我们是暴食姐妹，对，然后各自的话是小辉就爱吃，然后我是大胃王沙咩，对，都是吃货。谢谢。谢谢。我们这边没有添加任何的东西，茶就是茶。没有任何的添加。对。你看我们这里很干净啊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连那个糖都是自己煮的。我的牛蒡很香哎，它里面是牛蒡味道比较重，然后淡淡的玄米味，但玄米味道就很像在吃日本玄米茶、玄米饼的那个淡淡的清香。高山茶的味道好浓厚哦，而且我是点金萱的，所以而且还会有一点回甘的味道。来这边吃东西之后呢，买一杯好茶，好不好？茶包都还在里面看得到，回去可以回传。好棒哦！好啊，那我就带着这2杯，然后前进下一家美食哈。没问题谢谢谢谢，拜拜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吃啥嘞？就刚刚吃过这么多之类的，我们来一个小点心怎么样？好哦，可以可以。酒酿饼。好，阿妹姐好多口味哦，你想吃哪一种口味呢？我想要芝麻花生，还有菜爆豆干。那我就一个绿豆沙好了。好。那酒酿饼比较特别的地方是，我们这个是老面加甜酒娘去发酵的。好哦，那我们来吃看看。好啊，谢谢。谢谢。因为它也羞羞的，但是呢，我想说我们坐下好好吃。那我带你去吃下一家。好，我们叫甜咸一起吃，没问题。好，走。我跟你说，这家啊，只要是牛肉的老饕都要来这边吃。而且重点是，就连我们幕后小编都说，这间他很大推，因为呢，它的汤可以无限续。哇，这么的佛心，这么的佛。对，所以你想要吃哪一个？我傻掉了，因为我刚刚一直在看菜单，因为菜单好多哦，我已经想好我要吃什么了，我要吃辣的。那我就吃基本款的牛肉拉面，大的好了。那我要麻辣牛肉拉面，够他给我前面牛肉拉面大哎。那我们再10个水饺，然后我们都内用，谢谢陶哥。这个够吗？你那个，哎，我们还有饼呢。对，好，找位置坐。那么我们在等牛肉面来的同时呢，我们来先来吃酒酿饼吧。好，绿豆沙的，它的料好满哦，好扎实。果然是老面，因为老面发的面皮啊，就是比较 Q， 比较有弹性。而且你看捏下去啊，它回弹的速度就超级快的，还不错。我觉得这个其实会饱。正常人的情况之下会饱。还好我们就是点心。像吃这种饼啊，配我们刚刚那个茶是最棒的。而且我真的大推我的牛蒡，这个牛蒡玄米我大推。我平常很少喝无糖茶系列，因为我不喜欢那个茶比较苦中带一点涩。但你牛蒡茶就不会有苦涩的问题。我觉得很棒哎，我觉得小朋友喝也觉得应该可以接受。我刚刚那个高山茶也不错，而且我们还专程把那个茶叶包撕开给大家看。茶叶真的真材实料超多的，就是那么大包的茶叶可以回冲到2到3次。不知不觉我们的水饺就已经来了。那这样我们就等面来的时候，我们再全部开动一起享用。好。它这个面就是我爱的面呢，面呢，我最爱宽面的啦。上面的牛肉也太多了，而且很大块呢。它的汤头很有功夫哎，我要感受一下，很浓厚，你完全喝得到那个牛肉渗出来的那个油脂啊，牛香味。就是刚刚我们又加点了那个排骨，因为摄影师说这也是他的必吃的。这个刚现炸我就觉得不吃对不起自己，然后先吃下现炸的。炸的非常刚刚好，古早味的排骨，裹的皮好像跟我们一开始刚刚便当店吃的皮也不太一样，完全不一样。它没有什么面粉的面皮，很薄很薄，你吃到就是完全是肉的甜味，炸的熟度刚刚好，又不会拍到太薄的程度。他们一桌都有一大盆酸菜可以加哎，但这个一整盆啊，大家做酌量使用，好像爱惜老板的心意这样。我们来吃个水饺看看。哇，那直接变成麻辣汤饺，好大颗哦！高丽菜口味的，哎，这是纯手工的，因为它的皱褶这边呢，它那个手工捏的，还不是机器的哦。所以我真心觉得要来一个贴纸，真的好好吃哦。我大约数了一下，里面最少都有6块牛肉哎，有牛肉跟牛筋哎，这样100多块也算是合情合理，感觉可以再续汤一下。老板你好，我想要续汤，谢谢。哇哦，
哦，难怪它汤那么的浓厚，它是整个都是。谢谢谢谢老板，谢谢。热乎乎的汤，我喝看你原味汤，没问题，超香的，我保证你会爱上。因为我们也有喝过麻辣的，我觉得原味的好像会比较 OK。哦，我也推原味。应该说你来会先点原味的，然后后面那个辣椒再自己加就好了，就会喝那2种口味。对对对对对。那刚刚厉害的那一锅汤啊，里面就已经有炖着许多的那个牛肉的骨块啊，还有很多很多很多东西，是很讲究。来这边不喝了2碗，怎么对得起自己？重点是我觉得这个汤，现在冬天来了，就是暖暖的喝上好几碗都不是问题。还有这边冷气够强，你冬天跟夏天来都好适合。看你家就觉得不得不加个原味汤。我来加个原味试一下，太好喝！等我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好。好满，好满。我们家现在吃了7家了，我就觉得好好吃哦。牛肉的爱好者，这家不要错过，走路就可以到了。我大推，这间店真的好吃。为了代表多好吃，我们给它贴5张。那我再去加注。好好喝哦！再加1碗茶。一人卖你50块。啊，真的吗？对啊。哦，好。一人卖你50块。好，像第2次的我有看到。好，没问题。可以啊。太好喝了啦！最贵好哩吗？最好哩咩？谢谢。三宝。哎，你就好了。谢谢。谢谢拜布。好，好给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给谢谢。好。领导米干嘛时候价？还好啦。老板，谢谢。我们今天吃的这7家，我觉得每一家各有千秋，各有各的好吃。我们几乎都把城中市场里面好吃的东西几乎都吃一遍了。虽然说不到全部啦，但是榜上有名的几乎都 run 过了。然后呢，里面的阿顺呢，我们最喜欢的阿孙啦，真的阿孙大家一定要去哦，好不好？很平价的价格又可以吃到很美味、分量大的便当。对，真材实料的。那么再来呢，就是这家牛肉的话，就是虽然说很可惜，有些朋友今天不吃牛肉，但是如果你是真的很爱吃牛的朋友的话，绝对不能错过。你真的要吃。今天呢，我们的城中就精选了这2家，介绍给你们。预防这么样的烫到呢，所以我们就慢慢喝。那我们就抱着姐妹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这家店呢，马上都觉得实在太好吃了，真的很好吃。所以呢，我们贴纸可以贴上去了。好哦，谢谢。然后，所以大家呢，只要认贴纸，知道我们这吃哪一家喽，好不好？